我 A B C D 有没有这样？蓝色字，当然你可以变其他颜色都 OK。B 是黄色的，C 是红色的框线，D 的话是出体，四种效果啊。当然你自己将来可以自由去改变哦，或者是用在别的地方上嘛。这四种我觉得还蛮好用的。首先第一个哦，怎么去撰写哦，效果更贵啊。再来做个按钮啊，一切到 Visual Basic，二的话呢哈，我先把这两段先删掉了，我们重来。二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呢？可以拿这个乘积多从这一个程式啊，复制拿来改，因为基本上哦，它基本架构是一样的，差别只是说呢，它要针对什么贴上之后，我要把它改这个乘积多从哦，加两个字颜色，OK 哈，那差别只是说呢，在 A 输出这个 A 哦，把它丢到储存格之后哦。要再多一个动作，就是把颜色变成蓝色。OK，好，那颜色怎么变成蓝色哦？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要将来哦，只要要变更它的颜色的话，首先第一个，我们一样哦，这个底下哦，我是建议你可以先什么，把那个 sales 先复制下来，或者打在这里，点下去哦，点之后的话呢，特别重要，刮胡先不要加，因为。这个刮胡指的是那个储存格，可是如果你加了那个刮胡之后哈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加了刮胡之后哈，你将来呢，你点下去哦，它就不会提示。OK，啊，提示有什么好处呢？比如说我要我先不要加哈，点的嘛，比如说我字的颜色的话，其实你打一个什么字型嘛哈，就是在程式里面叫 font 好不好？字型嘛，因为它一定英文的字的颜色。好，那 font 找到了，点什么呢？猜应该可以猜得出来，font 什么？color 有没有？所以字的颜色等于什么呢？意思说哈，帮我把颜色放到这个储存格里面。那特别注意哦，如果将来呢，你只要想到颜色的话哈，请你一定要记得一个函数，叫做 RGB。OK，所以以后啦，在 VBA 里面哈，假设要变更颜色非常简单，就是 RGB 就可以了。那应该知道 RGB 是什么吧？R 就红色嘛，绿色、蓝色就 RGB。OK 哈，所以以后呢，你想要颜色你就记得 RGB 就好了，就把颜色给它就好了。哦，color。那前刮胡之后的话，就给红色，那它的有点像调色盘。它三原色一定是最多最小是零，最大到255，就是256啦，二的8次方就对了。所以总共就是说，红就是最没有的，就是完全没有红，到最大完全红哦，就是有一个好像一个调色盘哈。那如果我今天要是蓝色的话，那我相对的一定没有红色，逗点。好，第二个他问你说，那绿色呢？也没有。那再来就蓝色，蓝色要给多少呢？哎，给最大，最大就255，所以最小是零哦，最大255啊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再来，请特别注意哦，请你把刮胡哦，一定要再复制过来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加那个刮胡，意思就是这个工作表的所有储存格哦。那为什么会后加？因为如果你假如加了之后，你点下去，它那个提示不会出现的。不过如果你喜欢打，你就重打也有可以的。OK 哈，好，所以第一个哦，字的颜色变更，这样就写完了。第二的话就是什么，把那个底色变成黄色。底色的话怎么写啊？特别说，它叫一样 sales 啊，刮胡先不打，它有个叫 interior，所以你就打一个 in，哎，它还出来了，interior 这个哦，这个的话就直接是底色。底色啊，点什么呢？颜色嘛，所以点 color，等于什么呢？黄色，黄色记得 RGB，前刮胡。哎，那黄色的话，哎，怎么调？各位不知道有没有用过调色盘啊？如果你要用那个水彩课有没有？只要你把什么红色跟绿色。没有蓝色，这样的话呢，就会是黄色了。哦，不信的话，你们家如果有颜料的话，你把黄色挤一点，不，红色挤一点，加绿色挤一点哦，你把它和在一起，
变黄色。OK 哈，不过会有同学说，老师，那以后如果我要调别颜色，我怎么知道那个数字应该怎么给？其实非常简单，教各位另外一个方法 ，RGB 哦，你可以什么常用里面呢、啊？这边不是有个油漆桶，你可以点其他色彩，点一个黄色，按置定，RGB 就出来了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我不要黄的，我要浅黄，对不对？ 很简单，你把这个拉杆往上，你会发现哦，底下的数字哦，如果增加的话，就越上面越浅黄，那越下面的话呢，当然越深黄，好不好？哎，爸爸，越下面好像这个数字越少，然后这个也一样保持零，你看嘛，就变这个颜色了。不过我是建议啦，没事的话，当然就不会调这个，要不然我再记个整数啊，比如说我要浅黄的话，我就是记一段255，然后这边干脆给个整数100。 这样就是这个颜色了 ，OK， 那你就把 RGB 填这个颜色，它就会是你要的颜色了 ，OK 哦，所以其实应该还蛮好理解的吧，哦，所以以后的话呢，只要记得哦 ，RGB 就这个，然后 Intel Color 啊，最后记得把刮弧放过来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是所谓的底色就变成这个效果，所以特别重要，这一行做完之后就是这个。 这个呢，做完之后就是这变这个，这是蓝色字啊。当然，如果你要其他颜色，你就自己再改一下就好了。OK， 那接下来的话呢，还有两个哈，一个是什么 ？C 是它的框线颜色。那框线颜色的话，一样哈，一样是什么？打一个 sales， 好，你用猜的应该可以猜出来。点什么？底下应该哪一个呢？其实哦，框线是这个 borders， 而且你会发现它是 S， 为什么？ 因为这个框线会有不止一条线哦，它是1、2、3、4，还有对角线啊，只是没有对角线，有没有 ？Borders， 然后点什么呢 ？Color 嘛，哈，等于什么呢？红色，红色的 RGB 刮弧多少？ 255，逗点多少？ 0，逗点0， 对对，应该很好理解啊。再来把那个这个刮弧放过来，这样就可以，因为它会提示啦。 所以我是觉得这个点下去这个还蛮好用，因为有些人如果你忘记没关系，你只要记得。像我以前太多的这种属性要记，这个叫属性，属性它的外观。那如果你不记得的话，像我都记开头啊，我就打 B 啊，记得 border， 我拼不出来没关系，我就记那个开头 B， 那它就会出现，你用选的就好了。哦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最后是什么？那个加粗体啊，粗体其实也是蛮简单的。 点什么呢？一样点缝，因为它一定是在字形里面。缝的什么呢？字形的，哎，有没有？应该看得出来。刚刚在 color 的哪里呢？上面一个有没有？有没有在 bold？ 这个就是了。那等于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哈，它如果是粗体的话，那就是 true，t r u e。啊，如果不是的话，就 false。 好 ，false， f a l s e， OK， 这可能要记一下啊。然后，但是如果你实在要 true， 不要就 false。不过我是教各位了，如果你现在背不起来的话，还有个方法 ，true 的话呢，你可以记一 ，false 就记0就可以了。程式里面特别注意哦，如果 true 的话，你可以用1来代替。 False 可以用0来代替哦 ，OK， 这是通用的，不管哪一种程式员都一样哦。OK， 你也可以打1啦，或者打 true 都可以了哦。好，那这边的话记得哦，把这边刮弧呢再加一下，这样子的话，哎，输出就大功告成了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，待会我们再来看那个怎么清掉，因为清除如果你现在清除用这个的话，哎，它格式都还在，清不掉，好，所以呢。 如果我今天希望什么清除之外，还要再清格式的话，怎么做？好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。所以刚刚主要输出资料之后啊，假如说你今天希望你的资料里面能够有一些醒目的提示，包含字的颜色变更啊，或者是底色变更啊，框线变更，或者加个粗体字啊，4种最常用的效果。然后加上什么变颜色，所以 RGB 哦。 配合那个调色盘的 RGB， 我想你任何颜色都调得出来了。